做平时的头发，这做上镜时的头发。当你还在用玉米须夹给自己夹成毛躁方脑袋的时候，用卷发棒控制不好方向还被烫到的时候，它已经能让我的颅顶根根站立了。就这个 Lina 的高颅顶发夹，它真的是我们这种细软塌姐妹的亲妈。它呢是有个自然弧度的，就能完美的贴合我高颅顶的弧度，所以说它卷出来的就更加的自然，而且它还是速热的，等你打开后不用等，直接就能用，哪怕是你着急赶早八也不用担心。关键是用法也很简单，你就在头顶取一片头发，然后呢把有圆弧的这一面垫在下面，这么一夹一推一拉，你看这颅顶是不是一下就起来了，真就是平地起高楼啊。如果你还想让它再高一点，你就重复刚才的动作。你放心啊，它这个是可以贴着头皮去操作的，一点也不用担心它会烫到你，也是这么一夹一推一拉。哎妈呀，那要是控制一点，这颅顶马上就要上天了。夹完呢你再用梳子给它往后梳一梳，这不妥妥的一个头包脸美女吗？而且后续不管你怎么压她，哎，她都不会塌，甚至第二天早上你起来她都依然是立挺着的，真的超级持久。她不光是可以夹高颅顶啊，刘海也可以靠她卷出来，一放一贴一拉，看这不就是咱们想要的那种理发店才能卷出来的弧度吗？最重要的是啊，它这个夹板的底下有一个防烫锁扣，用完之后你这么一拧，哎，它就被锁住了，这样不管你是放在桌子上还是沙发上都不用担心会烫到。甚至像这种烫染受损的毛躁发质啊，拿它这么轻轻一拉，立马变得自然又柔顺，整个头发弄好之后呢，不管你是散下来还是扎起来都会很好看很精致。想要在现实生活中毫不费力就能拥有这种蓬松高颅顶的姐妹们， Lina 不会让你失望。